刚打起来的中风蜂蜜，就是说土蜂蜜，看着还不错哈。刘师傅今天为了弄那个土蜂蜜啊，我都把那个养蜂这个20多年了，等你大山那个师傅来请来了啊，一般人请不动啊，也就说我就把它请来啊。哎，对，啊。啊啊，对呀，你这边没看着？他也看视频，看看这我封的什么型啊？你这怎么看到过？还有没有？那个小封是不大兜吧？我看这底下。哎呦，不错哈！有旁边有米，看看什么情况啊？啊，你要看费用这个成本在哪里？我这刘师傅，俺这个东西称拿称放，你种它这个没有米完的时候啊，不漏的，有米完的时候不漏，你也都不漏，要称拿称放。哎，里边还不错嘞，有点米啊。这个有米，这个价格哈，你搁的合格的，你搁的不合格。啊，他都不会弄啊。66哈，有点不多啊，这是不是有点自己吃了？哎呀，一看这封的还不错。留着一个吃了啊，留着一个叫他自己吃，把那些拿出来。有点，多少有点。啊，不多呀，哎呀，行，也还行啊，这就好，我这上了我。我这上了，我上年就是好穿，这上刚好有着了。这个你什么不这也不一样，你有产量低，你吃的不一样啊。对，我刚有米的地方啊，有这点米叫他自己吃不行。这不留下一样吗？这咋得了去？没事。啊。这个哪有米这个花粉啊？花粉在这边啊。你说咱是不是得请个专业人来呢？还是比较正确的啊？请个专业的是对。咱俩弄的话，把里边全部弄，俺俩全部把里边抠出。口水抠不了啊。你能弄干净？不是。你还得也热啊。那肯定得也热。你不还往的稍微这就是那个。这一块米不错，我看着啊。是不是红毛的？哪？我这人说有帮我不少。现在是北京时间14点整。这挺可以。还行啊，老房子看来这个也比较旺盛。对。来了我给你那干不了。俺不是干不了。俺不知道。对着兄弟来呀。哎，年块这个上边米很多啊。咱那个米这不是就是这个是。你这不看了？对。上年你给我买很多人说这么多，那不你弄了一瓶子来对。对，他这个水确实看着有点糊巴色啊。这一点就这个糊这又不刮出来。这个水发深。这个米的话，还有花粉的。花粉。对，他这个土蜂蜂蜜弄出来还花粉的，应该是正常啊。一分也有是吧？我这就他来这黄多本啊，我这不干活，不干活就是了，反正他这个来黄在这说啊。刘师傅是追求自然的，放的收也行，不收也行啊，主要是为了味儿。陪着老刘师傅在这边修炼，哎，能打牌了。你在这了为什么？你什么也没有。他就只吃这个野花野草哈，就是我今天看着也丰收过，你看这一窝是吧，也能不错。还这不行，不行，上年你在这里。上年这是刚才从蜂箱里拿出来，这才是老炒米。取完山下的这窝土蜂蜜，再上山取完师傅洞旁边的那窝土蜂。刘师傅背着一个空蜂箱上山，准备以后换个箱子。这后天山先生。
那水蜂蜜这里不一样。那是，兴隆上土蜂蜜。我啥时候拿我买球蜜的行，上年就封的有找的，根儿上那都没有了，光还里头那个。哪有啊？你看他那个插红旗地方是他种的地方，那冬天种的地方，那边一个石头洞子，咱等会儿过去看看，看到上面那个棚子了吗？他专门就种那棚子底下，他这地方是环境可以哈。看着多哈，现在来取地了窝蜂，今天取2窝，在那个上边注意安全哈。这个箱子大呀，就是吧？开始吧，弄起来吧。上年酱油尽快把我弄的这个，上哪了没？很结实啊！哎呀，这个米多哟！哎呀，丰收了，68，又丰收了。62上年，今年也可以哈，这个米多哈。这不是这个炒米是呢？哦，装盒不就行啊？对，娘装盒行。有的来手累了，我天天就守着我上年好的这弄了。啊，所以说有时候我得请个专业的人来呀。你上来你自己，哎呀，这我可以哈。这个一看就看出来了啊。我封格了，还没放光，我上年整身就放了，这要放了光了，你这蜂蜜装不了。68，咱这个种蜂啊，如果没香豆秧，那就今年呢得整50-60斤。我这7-8斤取上了蜂的还也连这啥了？哎呀，不可能说没香豆秧啊。啊对，这我这那他是人老不贵，有的人这么咱吃中王，人咱是不贵。哎呀，这个上边一看，太好了啊！这我小弟儿的他没有赶上来家开的了，人太高了啊！哎呀，你看看这个像那溜门啊哈！也许可能是那个什么，也许是这皮，正常是没。哎呀，我们2会儿蜂能不能这个一样？这个地方这个位置好啊！你这后头这个都球，不是，这不是这个球的，我和你说这个球不是这个的，这是那个多方米。多花。哎呀，让谁那个多方米把蜂子累的。不能赶紧的它。溜点儿就蜂子吃啊，你溜不少。我上年马正上弄着有蜂子的，我就不弄了。上年他不是没有往后啊，他就弄不是63年，是62。上年我弄蜂蜜，他没家，他的就下场的还厉害。对你多么好就是说，我这走，我就得收个还得天自己妹妹。俺这搞了活，你这俺这个一家子多实的。是。我也还实的，你们给我这大锅条多啊？他最实的。咱都是4对1。给我羡慕中，为什么哈？上来他这个茶卡灰了，我一直茶灰，为我吃的力嘛茶卡灰了哈。你说应该我的个茶不太吃了，你说对吧？他就不要。一码是一码，不能那么3种是吧？那忘了你别人的话，他就非那种。啊。哪有几的钱他不要的？这回上没那回事吧？也有啊，不过少点。你干出来，掏人手把它压着了。你说那个蜂子一头到了米罐去了是吧？掉米罐去了。这是刚从蜂箱里取出的土蜂蜜，你看看这些老米，这就是咱这的蜂巢米。你这保温是对的，但是你这个捐这个今年不对。你不保温，他那个不保温不保热哈，不保凉不行啊。不是你这个今年不对呀。它这个位置选的有点那个陡峭啊。你这点那个不春天的行，夏天的太热了。啊，慢点。我就感觉了，我放羊上边得要放羊吧，不用我这样子来回来看。要不的话，他们没有来走。哎呀，你这不是个厉害，那今年正常的来家看。师傅，你收累了哈？哎呀，老张收累了。我收累了，我小孩儿。
谢谢谢谢哈，不成。谢谢谢谢。走啊！慢点啊！哎呀，慢慢的打开啊！哎呀，好，又看不成啊！你倒是。哎，丰收了。今天我亏着叫的专业的张师傅来了，要不我跟刘师傅弄不了啊。刘师傅拿个锄头，拿锄。然后车你知不道？我那么吃一块了。哦，你车都快了。啊吃块瘦的。吃个大的就是。吃大的，让瞎了。哎呀，好不容易弄下来的，不得咱先测测，花香味还好。这就是我放的。啊，这是压米啊！哎呀，这养生开的，养生开的。你装上了吗？装上了。还没吃，还没吃，这得压的，等会儿。头，这得我看这一下不是这2下，是腰杆啊！你回去干嘛的？哎，这来，没事，他躺在这儿就躺平去了。没事，补2下吧，连上看着。把这个口，把那口系上。啊，往上收，把这口系上，系上。现在都在这了，这不躺平了吗？这个设计还虚，那个躺不了外边去。把这上压上。压上的是吧？对了。哦，你压上。慢点，把这个搬过去。往上来，先往上来。哎呦，这个米，压得轻点，还别压快了。你这个方法还好，你看看。哎呀，这米出来了，花花就流到瓶子了啊。用这不放上来那个羊啊？真干啊！你往放上来那个羊。还干，非常干。哎，对了。你拿着。我有。这还可以哈。老刘啊。放上来那个羊。哎，这香还可以，不错。哎，浓的蜂蜜淌出来了啊，真好啊！离了锅，锅开始了啊！干啊！就这么这些别浪费了啊！这个水马上冲上就好了。蜂蜜出来了，很干呀！好，今天这个米看着怎么样？我看光车辆还差不多少。这多少几瓶？一对、2对、3对、4对、5对、6对、7对、8对。哎呀那，也就是不到20斤，差不多连那排来那个一弄啊，差不多20斤。刘师傅，俺下去啊！今天亏着这个老张师傅来啊！不是张师傅来，咱能不下来，别那光放。